现在已经要开始了，那我们在崇拜前，我们先练一下今天的回应诗歌哈，请大家翻开261首，心灵粮食选261首，我们来唱来救十架，我们来唱这首诗歌练一下啊，我们唱第1节跟第4节就可以了，我们来练一下第1节跟第4节啊，我们来唱261来救十架。紧过来救十字架，将无力贫穷可怜，将万物皆当尘土，铸就我你的完全。我紧靠救主洪恩，因为主可怜罪人，尽享主俯首敬拜，恳求主免我罪债。第4节，求圣灵充满我心，使我爱无有缺少，主罪恶必能破尽，那荣耀归于羔羊。我紧靠救主洪恩，因为主可怜罪人，尽享主俯首敬拜，恳求主免我罪债。这首歌叫《来救十架》，真正的帮助我们，让我们可以来就近主的十字架，让我们可以得到罪的赦免。我们一起来为今天早上的崇拜，为我们的服侍的同工，还有为我们所有的设备、器材都能够为主所使用来祷告。我们一起来线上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为今天早上的崇拜向你献上感恩，谢谢你给我们有这样的机会，能够跟弟兄姐妹一起敬拜。我们也为在线上的弟兄姐妹来线上祷告，让我们所有的敬拜，无论在每一个地点或是在不同的地方，但是我们在同一个时刻一起跟弟兄姐妹敬拜。我们把所有的敬拜跟赞美都归给我们的主，也愿你恩待我们，坚固我们的信心。靠你而得的喜乐是我们的力量，带领我们今天早上的崇拜，所有的设备设施、同工的服饰安排，都能够按照你的心意而行，也蒙你的悦纳。感谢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好，就让我们预备心来参加崇拜。
弟兄姐妹平安。让我们安静你的心，让我们跟随神的话语，开始今天的主日崇拜。亲颂主在圣殿中。听上帝的话语，大声说：曾被杀的羔羊是配得权柄、丰富、智慧、能力、尊贵、荣耀、颂赞的。让我们同心合一。哇！求你打开我们的眼睛，这样子我们就能够看见你的真理向我们彰显。求你打开我们的耳朵，这样我们就能够听到你真理的声音。也求你打开我们的嘴，这样我们就可以宣扬，将你温暖的大爱分享给世人。以上祷告乃是奉靠主耶稣基督之名求，阿们。让我们用诗歌来敬拜赞美我们的神。平安。神，让我们可以奉耶稣的名聚集敬拜。我们在这里邀请大家，若身体许可，请一起从座位中站立起来，一同敬拜。感谢耶稣，让我们得救赎，罪得赦免。耶稣是我们的盼望、医治。他在万有之先，万有也靠他而立。阿们。阿们。让我们一起大声开口赞美主。你是新生机的神，绝望中赐下盼望，瞎眼看见没有的医治，在你没有不可能的事。你是新生机的神，绝望中赐下盼望，在你没有转动的婴儿，每个应许都是在阿门。所以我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耶利哥的城墙一遍遍倒塌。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个大能应许都完全成就。你是新生机的神，绝望中赐下盼望，瞎眼看
看见疾病都医治，在你没有不可能的事。你是新生机的神，绝望中只想盼望，在你没有传统的婴儿，每个语气都是在阿门，阿门。所以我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耶利哥的城墙一片片倒塌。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个大能的许都完全成就。所以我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耶利哥的城墙一片片倒塌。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个大能的许都完全成就。所以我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耶利哥的城墙一遍遍倒塌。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个大能的许都完全成就。所以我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耶利哥的城墙一片片倒塌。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个大能的许都完全成就。有一位真神，他名字叫耶稣，他来到这世界上，为了救赎你。生命的意义尽在这福音里，只要你开口呼喊耶稣，耶稣是生命一切问题的解答，耶稣是生命一切黑暗的亮光，将忧伤变为喜乐，将惧怕变为力量，耶稣是永恒唯一的盼望。有一位真神，他名字叫耶稣，他来到这世界上，为了救赎你。
感谢耶稣，感谢你永远的爱，感谢主耶稣的救恩，带我们出黑暗进光明，使我们生命不再一样。愿我们能够尽心、尽性、尽意地用生命爱主，回应耶稣的爱，荣耀主的名。耶稣的救恩使我们靠着主上加力，愿所有的赞美荣耀都归于主耶稣。阿门，阿门。让我们一起用使徒信经来宣告我们的信仰。起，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因圣灵感孕，由童真女玛利亚所生。在本丢彼拉多手下受难，被钉于十字架，受死，埋葬，降下阴间。第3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复活，我信永生。阿们。会众依然站立，荣耀颂。阿
同行。阿门，阿门。请坐。今天的起应经文在路加福音1章68至79节，在新约的63页。路加福音1章68至79节，新约的63页。由我来起，会众弟兄姐妹们来应。最后一句呢，大家一起同诵。主以色列的上帝是应当称颂的，因他眷顾他的百姓，为他们施行救赎，在他仆人大卫家中，为我们兴起了拯救的脚。正如主借着从创世以来圣先知的口所说的话，拯救我们脱离仇敌和一切恨我们之人的手，向我们列祖施怜悯，纪念他的圣约。孩子啊，你要称为至高者的先知，因为你行在主的面前，预备他的道路，叫他的百姓因罪得赦，就知道救恩。因我们上帝怜悯的心肠，叫清晨的日光从高天临到我们。要大家一起来，要照亮坐在黑暗中死荫里的人，把我们的脚引到平安的路上。那我们一起来关心这个世界，一起来祷告。那我们为欧洲的国家马其顿来祷告，希望基督教的信仰能够进入他们的生活文化中，国家百姓能够更认识基督信仰来祷告。我们也为台湾卫理公会北二教区的教会来祷告，佩恩堂、侯学明牧师为他们当地的教会奉献充足，教会在当地更加的得人，传道同工身心健康祷告。我们也为我们台湾的行政首长及各级的官员祷告，求上帝赐以智慧给他们，聪明给他们，给这些执政掌权者赐福于台湾的人民。我们也为台湾儿童及青少年能够受到完善的知识教育及美好的品格教育造就祷告。我们也为台湾第一线防疫工作的医护人员、军警人员来祷告，愿主使他们平安，工作顺利。那我们用主祷文来宣告我们的信仰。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圣道理。今天的经文在耶利米书及路加福音，我们请博宏弟兄来为大家诵读。弟兄姐妹们平安。提出经文位于耶利米书23章1到6节。旧约圣经耶利米书23章1到6节。由我来攻读第1节。耶和华说：那些残害赶散我草场之羊的牧人有祸了。耶和华以色列的神斥责那些牧养他百姓的牧人，如此说：你们赶散我的羊群，并没有看顾他们，我必讨你们这行恶的罪。这是耶和华说的。
我要将我羊群中所余剩的，从我赶他们到的各国内招聚出来，领他们归回本卷，他们也必生养众多。我必设立照管他们的牧人，牧养他们，他们不再惧怕，不再惊惶，也不缺少一个。这是耶和华说的。耶和华说：日子将到，我要给大卫兴起一个公义的苗裔，他必掌王权，行事有智慧，在地上施行公平和公义。在他的日子，犹大必得救，以色列也安然居住，他的名必称为耶和华我们的义。第二处经文位于新约圣经路加福音23章33到43节。路加福音23章33到43节。第33节，到了一个地方，名叫独楼地，就在那里把耶稣钉在十字架上，又钉了2个犯人，一个在左边，一个在右边。当下耶稣说：父啊，赦免他们，因为他们所做的，他们不晓得。兵丁就研究分他们的衣服。百姓站在那里观看，官府也嗤笑他说：他救了别人，他若是基督，神所拣选的，可以救自己吧。兵丁也戏弄他，帐前拿醋送给他喝，说：你若是犹太人的王，可以救自己吧。在耶稣以上有一个牌子，写着：这是犹太人的王。那同钉的2个犯人，有一个讥笑他说：你不是基督吗？可以救自己和我们吧。那一个就应声责备他说：你既是一样受刑的，还不怕神吗？我们是应该的，因为我们所受的与我们所做的相称。但这一个人没有做过一件不好的事，就说：耶稣啊，你得国降临的时候，求你纪念我。耶稣对他说：我实在告诉你，今日你要同我在乐园里。以上是今日的经课。今天正道的经文在哥罗西书1章11至20节，新约220页。哥罗西书1章11至20节，新约220页。大家翻到之后，由我来为大家诵读。照他荣耀的全人，得以在各样的力上加力，好叫你们凡事欢欢喜喜的忍耐宽容。又感谢父，叫我们能与众圣徒在光明中同得基业。他救了我们脱离黑暗的势力，把我们迁到他爱子的国里。我们在爱子里得蒙救赎，罪过得以赦免。爱子是那不能看见之上帝的像，是首生的，在一切被造的以先。因为万有都是靠他造的，无论是天上的、地上的，能看见的、不能看见的，或是有位的、主治的、执政的、掌权的，一概都是借着他造的，又是为他造的。他在万有之先，万有也靠他而立。他也是教会全体之首，他是原始，是从死里首先复生的，使他可以在凡事上居首位。因为父喜欢叫一切的丰盛在他里面居住，既然接着他在十字架上所流的血成就了和平，便借着他叫万有无论是地上的天上的，都与自己和好了。
以上是上帝的圣训。诗班献诗，今天的诗歌是除你以外。余下的时间交由牧师来为我们证道，传讲神的话语。今天证道的主题为“美好连结在基督里”。弟兄姐妹平安，感谢主，让我们可以一起来在主日当中来聆听上帝的话，跟我们弟兄姐妹一起来敬拜。唱诗敬拜是非常美好的事，让我们可以在敬拜中可以跟弟兄姐妹一起来参与公众的崇拜，将荣耀归给我们的上帝。那开始前，我们要先来颁发一个奖学金。我们的年轻人当中有几位成绩相当的优异，那他们也送到总会去做这样的一个认定，
总会有颁发了青年的奖学金，这个是给我们的年轻人的一个鼓励跟一个他们在学业上的肯定。当然，这几位他们不是只有在学业上，他们在服事上、参与上，他们也有参与在我们的当中所以我们要请这几位学生，我们能够到台前来请瑞恒、还有月薪、钱维、还有嘉禾请你们到台前来好吗？月薪如果没有来，是不是爸爸妈妈来帮忙一下？还是好，爸爸来带领一下哈？好，这个因为有一个在台中念书的呢。好，各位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这几位是我们今年领到这个我们的总会奖学金的其实有一个姐妹了那是爸爸出来带领这个月薪是华语，也是华语的那个女儿。好，然后还有瑞恒也是那个华语的儿子，这个小儿子然后还有钱维跟嘉禾。那这个钱维各位应该认识跟晓得，他是潮平的小朋友然后他也在教会里面帮忙这个拍摄一些的这个影片。那很高兴他可以能够在除了服事上，还有他也参与在这个学校里面的课程，他也很努力在进修，在念书。然后嘉禾各位也知道，他常常在我们的音控台上很认真的在服事他是常常是最早来到音控台那边服事的年轻人所以我们今天很高兴来为他们来颁发这些的奖学金虽然金钱不是很多，但是我们能够有一些鼓励的性质，也鼓励我们当中的弟兄姐妹让你的孩子能够出来服事，并且参与教会的侍奉。那当然成绩上也要能够符合这个标准，那我们能够颁发这样的奖金，也是对我们教会的一个鼓励跟支持跟荣耀这是总会给我们的一个极大的鼓励跟支持。那我们就来为他们来颁发奖学金，但是在颁发前，我们先为他们祷告，期待他们在下学期未来的年日，他们的成绩更好，越来越好，而且能够更多得到这个上帝跟众人的喜欢。我们一起来为我们这几位年轻人来祷告。我们一起来祷告。天父，我们为我们这几位年轻人向你献上祷告跟感谢，谢谢你让他们能够在学业成绩上能够有这样的一个美好的这样的榜样，也能够在教会里面有美好的服事。愿你带领他们，让他们能够不但是在功课上面有很好的学习，他们在品格生命上面也能够成为众人的榜样，让人不小看他们年轻。谢谢主垂听我们的祷告，带领我们在你里面蒙恩，祝福这些孩子们，让他们在你恩典当中成长，上帝和人喜爱他们的心都一起增长。感谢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好，我们要请这个我们的执事会主席天一兄来帮我们颁发这几位的奖学金。好，月薪由爸爸来带领好，嘉禾。好，再来是钱维好，然后最后是瑞恒。好，我们再次的恭喜他们他们是我们的这个教会的年轻人的榜样，希望可以继续的为他们来祷告，让他们可以持续在服事上、学业上更加进步。我们再一次的来拍手鼓励他们，好吧？好，谢谢，请回座。那个红包袋我们是找书法家写的所以这个红包袋也很有价值的好，然后今天是我们的感恩节主日那其实牧师期待很久，希望有人可以讲见证。终于，真的有人愿意来讲新鲜的，今年的见证我们的思英姐特别准备好了，已经准备了将近
2-3周的时间了哈。他说他一定要上来讲这样的一个真实的见证。我们要请思英姐哈来分享她的见证。没关系，思英姐这边也可以，这个好，来帮她开门一下哈。思英姐80岁喽，今年还跟我们一起去马祖啊。牧师、师母，我亲爱的弟兄姐妹，平安。首先自我介绍，我姓许，名叫世一，今年80岁。我从事护理工作，退休。我的个性是外向，喜欢交友。今天我来这里做见证，就是在上几个月前，我觉得我的心脏有点不适，胸闷，晚上睡不好，我就去802医院看诊，医生就给我做核医检查，结果心脏缺氧，人老了毛病都多。后来安排了3天住院，就是在上个月的24号、25号、26号3天，我25号被推进心导管手术室做心导管手术。我嘴巴有点害怕，心里害怕，嘴巴一直念，主耶稣爱我，主耶稣爱我，主耶稣爱我。等我手术一切顺利成功，医生告诉我说：“大姐，你今年80岁，你的心脏、你的血管还是 OK 的，不必装支架。”感谢主与我同在，阿们。谢谢。这个见证相当的简短有力哈，你看他简短的告诉大家，80岁的老人家，可是我的血管是很好的，虽然感觉上本来应该要去装支架的，但是不用装支架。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不是上帝的作为，没有人能够做这样的事情。对一个老人家来说，当然会担心跟害怕，但是他说他的嘴里面一直祷告，其实思英姐也许她自己不知道怎么祷告，但是她不晓得，她呼喊主的名的时候，那就是正在祷告的时候。当你正在急难的时候，当你正在患难的时候，呼喊主的名，这是最美好的。最美好的祷告就是及时的呼喊主耶稣爱我，主耶稣爱我。亲爱的弟兄姐妹，发生在思英姐身上的事，也可以发生在我们的身上，因为我们信的上帝是同一个，知道吗？我们信的上帝是同一个上帝，我们信的上帝跟思英姐信的上帝是同一位，所以发生在思英姐身上，也可以发生在我们身上。凭信心相信上帝必然应许跟成就，阿们。愿上帝帮助我们哈。好，我们一起举起圣经来祷告，愿上帝的话成为我们的帮助和力量。让我们一起举起圣经，我们一起来宣告神的话进入我们的心中。我们一起来祷告，请。这是我的圣经，他说我是谁，我就是谁。他说我拥有就拥有，他说我可以就可以。今天神的话要来教导我，我诚心悔改，我心里警醒，我灵谦卑受教，我就不再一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好，我们说今天是感恩节的主日。那什么叫感恩节？我相信很多人应该可以查得到资料，或是在网络上面，或者是看一些童书，或者是一些的资料，应该都可以查得到。这是一个感恩跟感谢的时候，所以再一次的强调，10月底我们有一个这个社会上有一个节日叫做万圣节，但是对不起，这不是教会的节日。那感恩节当然它也不算是教会的节日，但是它却是跟教会有关系的，因为它是有一个感恩的意义在这里面。所以感恩是我们基督徒的日常，不是只有那一天感恩节，是我们的日常。圣经里面告诉我们说，我们要以感谢为祭献给上帝，所以我们的每一天应该都是我们的感恩节。好，那但是有一个时间，让我们为这一年当中的
一切的事情来向上帝献上感谢跟感恩，也是需要的。所以特别各位知道在这个几百年前在美洲的那一场的感恩节，其实第一次的感恩节是在艰苦的生活当中，他们胜过了之后，他们去感谢这些这个印第安人原住民，让这些的这个从欧洲来的移民，他们可以在那里可以生存下来。所以他们为了生存下来，能够有收获而感恩。他们不是因着好像这个一个血统，或者是有一些的民族的隔阂，他们彼此的这个伤害，或是互相的争竞。虽然后来美国的或是美洲的历史里面有这样的伤害，但是至少在那个时候，族群是合一的。这些的外族，这些的移民，这些的欧洲的移民，他们到美洲来的时候，跟这些原住民他们是美好而且合一的。他们有食物可以彼此共享，他们能够有一切的东西，他们可以彼此分享。所以特别我把这张图放出来，就是在感恩节的时候，其实也代表族群合一的时候。不是我们去认为说这是跟我不同的族类，或者是这个是跟我不一样的群体。我们在基督里，我们能够合一，透过感谢跟感恩，能够献上合一的祭，这是美好的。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在教会里，也许我们有不同的族群，也许我们有不同的党派，也许我们有不一样的生活背景，但是我们可以一起合一在基督的里面，向上帝献上感谢的祭、赞美的祭。这是在教会里面才出现到的情形，在社会上你看不到，但是在教会里面你看得到这样的美好。不管我们是什么样的背景，我们都可以合一，并且来献上感谢跟感恩的祭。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以感谢为祭献给上帝，不是只有在感恩节的时候，是每一天我们都献上感恩跟感谢的祭。当然很多人会认为要拥有东西才能够叫做感谢跟感恩，但是很少人知道说，其实没有也应该要感谢跟感恩。所以这一张图我在网络上看到，其实心里面觉得相当的受用。是他说什么叫做这个感谢跟感恩？当一切都没有，简单生活也是可以感谢的。他说无忧无病、无虑无灾无难，也应当要感谢。所以不是只有拥有要感谢，当你没有的时候，你也可以感谢跟赞美。所以每一天找出一些可以感谢跟感恩的事情，这是美好的。今天早上我要下来这个预备的时候，太育堂第一堂的时候，其实今天早上我本来比较早起来，然后后来想说这个再稍微眯一下，眯个5分钟就好了。结果各位知道有一种东西叫做体感温度，知道吗？跟体感时间那是不一样的。你认为的5分钟，跟实际上的5分钟是有落差的。我认为的5分钟是我稍微眼睛眯一下，我就可以起来了。结果没有想到一眯下去1个小时，哇！然后我起来说哇，太急了，怎么办？赶快下来。结果后来这个要下来准备这个第一堂崇拜的时候，碰到我们的一个姐妹崔娟姐，我就跟她讲说今天早上我只觉得我眯了5分钟，没有想到1个小时就过去了。结果她跟我讲说，牧师现在可以睡得着是要感谢的事啊！哎呀，你看弟兄姐妹，很多人是睡不着的，可是我们可以眯一下1个小时过去，其实要感谢，因为有的人睡不着，真的是有的人睡不着，所以要感谢感恩是什么？当你可以无灾无病，并且可以无虑无忧，这些都是叫做应当感谢的事。能够让你睡得着、吃得饱，能够让你有衣服穿，能够让你有这些的一切，都要为这样感恩。而且能够没有一切的烦恼，那才是真正需要感谢的事情。上帝帮助我们，虽然看起来好像什么都没有，但是其实也是样样都有。也许看起来什么都有，也不见得真的叫做有愿上帝帮助我们。好，所以我们今天要看的圣经，跟我们今天这个主日很有关系。我们这个主日叫做基督作王主日。我晓得弟兄姐妹，你对于基督做你生命的王，或是做你生命的主，你有什么样的感想跟感受？耶稣有没有成为你生命的王？他有没有成为你生命的主？还是他不过就是我生活当中的一个配角，或者是叫做一个需要的东西，要用的时候用它，然后不用的时候就丢到一边？
亲爱的弟兄姐妹，你的生活里面有没有尊耶稣为主，尊耶稣为大？有没有让耶稣做你的王，还是自己做王？然后耶稣听我的话，耶稣听我的祷告，听完之后，做完之后，耶稣就不要理我了。很多时候，我们的信仰常常是这种方式的信仰。其实这个方式的信仰跟民间信仰是一样的。各位知道，民间信仰里面，他们对神明的概念是什么？他们叫做平常时无联络，平常的时候不要联络，对不对？偶尔时啊，再来，我需要的时候你再来就好了啊。然后不要来理我，不要来吵我。所以你会发现，我们有时候对上帝也是这样啊。上帝啊，我需要的时候啊，哈利路亚，祷告上帝帮助我。然后不需要的时候，就把上帝丢到一边去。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的信仰不是民间信仰，我们的信仰是耶稣是我的王，耶稣是我的主，我应当按照他的规律，按照他的次序，按照他的定规来生活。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今天是基督做王主日，你有让基督做你心中的王吗？还是你随便的去任由自己放肆去做自己想要做的事情？各位知道，没有管制的时候，那叫没有王。各位知道《士师记》里面有一段很有趣的记录，他说什么？当时以色列没有王，个人任意而行。亲爱的弟兄姐妹，那个是最糟糕的时候，最悲惨的时候。各位如果看《士师记》里面一堆肮脏的东西，一堆不好的东西，全部都在《士师记》里面，因为当时以色列没有王，个人任意而行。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能够被约束的自由才是真正的自由，不是说啊我想要做什么就做什么，那叫自由，那个才是这个次好的自由。真正的是我不想做什么，我可以控制我自己，我不要这样做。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可以得着真正的自由。我可以控制我自己，能够不做不好的事情，这是我可以去控制的，而不是做不到的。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可以有这样的一个生命里面真正的自由。好，陈述这么多，今天为什么要特别讲哥罗西书？因为哥罗西书跟我们今天的内容相当的有关。我们的教会年历里面，每一周都会有固定的3段的经文，它是互相来参照的。所以各位如果看到今天读经员所读的旧约跟新约的经课，再加上今天的书信的经课，就知道整个一直在一个中心点上面，就是耶稣基督成为我们的王，他是至高而且是荣耀的。好，我们来看一下哥罗西书。哥罗西这个城市在什么地方？请大家看一下哥罗西这个城市。好，哥罗西这个城市就在这个现在的，在这个地方哈，在现在的这个土耳其的这个地区里面。所以各位不要小看，其实土耳其以前早期是很多教会聚集的地方。好，哥罗西的教会在这里。哥罗西教会有一个很好，哥罗西这个城市有一个很好的东西，就是叫做冷泉。那这个冷泉是有点类似像我们的矿泉水这样，他们的水质是很好的，品质是很好的，是可以让人感受很舒服的。好，所以哥罗西这个地方有名的东西是这个东西，它当然也是当时的罗马的一个大城市。好，那为什么这个教会有这么样的一个美好的地方？它除了站在地利之便，它是欧亚的一个连接的地方以外，另外一个部分是在这边也生产很多的黑色的羊毛，所以他们在这个地方，他们有很多的这样的一个特产。这个地方是很这个富裕的一个城市，但是同样的，在那里建立的教会也是不容易的，因为在那里，在富裕的地方，在大的城市里面，非常非常多的一些的信仰焦灼的时候，你怎么样去认识你的信仰？你怎么样去跟你身边的人去谈到你的信仰？你怎么样去告诉人有关信仰的事情？你为什么要信耶稣？信耶稣有什么好？这个是当时的这些的基督徒他们要去面对的一些的功课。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保罗怎么样对哥罗西的教会告诉他们，怎么样去告诉他们说，你所信的，你怎么样去告诉别人？哥罗西不是保罗去建立的教会，哥罗西是保罗去欧洲之前就已经有的教会。所以保罗在写信给哥罗西教会的时候，他写信去勉励这个教会。以弗所的教会是保罗去建立的，但是哥罗西并不是。但是哥罗西书跟以弗所书的内容是很相近的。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经文里面13节告诉我们什么样的事情，我们一起来念一下第13节，我们一起念来。
他救了我们脱离黑暗的权势，把我们迁到他爱子的国里。亲爱的弟兄姐妹，保罗在这里告诉我们，基督徒你有一个身份，你是什么样的身份？你是耶稣基督上帝爱子的国民，不是只是地上生活的国民。我们很多时候只认为我们是在地上生活的，我们是活在地上的。其实我们是在天上的子民，我们是上帝国的子民，我们是属上帝的。所以我们有一个身份是，除了在地上的国度的身份，我们还有一个天上属天国度的身份，就是我们是神爱子的子民。所以透过这个神的爱子，把我们从黑暗当中的势力把它拯救出来，是我们的这个身份的不一样。所以我们虽然生活在这地上，但是我们的身份是天上的国民。所以这个漫画给我们有一个很好的一个提醒，他说我们基督徒是什么？被招出，从黑暗当中被上帝所招出来的，但是上帝又差我们进入这个黑暗的世界。所以上帝使我们不是只有离开这个世界被他招出来，而我们要再一次的进入世界，把光带进到黑暗的世界里面去。这是上帝给我们基督徒的使命跟责任，不是只有牧师的责任，不是只有长老执事，不是只有干事的责任，不是只有这些小组长的责任，是我们每一个信耶稣的人，我们都是被上帝所拯救的，然后我们又进入到那个黑暗的世界里面来宣扬上帝的话。所以我们透过在耶稣基督里，我们成为新造的人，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是透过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的牺牲。我们来看一下耶稣基督怎么样来帮助我们，让我们可以成为神爱子国里面的这样的一个角色跟身份。我们来读一下14节的地方，我们一起念一下14节，一起念来。我们在爱子里得蒙救赎，罪过得以赦免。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在爱子里面可以得到救赎，而且罪过得以赦免。我们的罪得到赦免了，我们不再是被罪捆绑的，我们不再是被罪所辖制的。在基督里，我们可以得到真正的平安。弟兄姐妹，我们现在的世代里面，很多人没有平安。为什么没有平安？各位知道，现在有很多文明病跟精神疾病，包括有很多的人有这些的忧郁的倾向，甚至会有一些人会有这个叫做这个人格上面有一些的比较不好的一个分裂，或者是我们现在叫做这个解离，或者是很多人他没有办法能够来原谅自己。所以唯有耶稣基督透过他的死，让我们可以知道我们得到神完全的赦免。当上帝说我们得到赦免了，我们就得到赦免了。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能够跟自己和好，跟上帝和好，跟人和好，是要透过有人的牺牲，让我们能够得到这样的一个和好跟和睦。那个牺牲的那个人就是耶稣。所以如果不是透过耶稣，我们没有办法跟上帝和好，我们没有办法跟人和好，我们甚至没有办法跟自己和好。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接纳、包容跟原谅，这是从上帝那里来的。所以罪代表着死亡，但是透过有为我们牺牲的那一位，以至于我们可以能够成为一个被赦免、被饶恕的人，不再控诉自己，不再捆绑自己，不再是把自己当作好像我没有路可以走的。上帝帮助我们。各位知道，在20年前，其实有做过一个统计，台湾其实有1/10的人有忧郁的倾向。20年前，各位现在20年后，各位知道数据到多少了吗？将近1/4，将近1/4，也就是4个人当中可能有一个就是比较倾向，我只能说倾向，我不能完全说是忧郁症，但是有倾向忧郁。各位，其实你知道现在的社会里面，让很多人受到捆绑，压力很大，不单是外在的压力，连自己给自己的压力也很大。跟各位分享有一个案例以前我们在马祖的时候，我们有一个姐妹，她在当时她在马祖高中念书的时候，她被称为是当时他们那个时代的校花。她不但是外表长得很漂亮，而且她是一个这个很可爱的一个女生，但是她觉得她自己不应该只有这样。她说：“我想要成为我们的学校里面的 top，
他说我不要只有当花瓶，我不要只有当这个好看的人，我希望我也能够在知识上，我能够这个成为这个顶尖的人。可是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知道每一个人资质真的不一样，不是说好像这样就是有一个高低或优劣，每一个人应该在的位置上不一样。但是如果你强迫自己去做一个你做不到的事情，然后又要逼自己的时候，其实那个会让自己解离开来，好像变成我不像我自己了。所以后来这个姐妹她变成是忧郁症了，她没有办法接纳自己在成绩上是不好的，她没有办法接受我是一个只能够在外表上面可以看，但是我心里面我的知识上是好像不到那个成就的，所以她没有办法原谅她自己。亲爱的弟兄姐妹，很多人没有办法跟自己和好，没有办法接纳自己，没有办法接受自己的不完美跟不完全。亲爱的弟兄姐妹，没有人可以达到完全，也没有人可以都什么都是美好的。我常常跟弟兄姐妹讲说，我在念国中的时候，我跟上帝祷告说，我希望我的身高可以到170，可是到现在我还是163而已，我没有长高到170。我的弟弟有到那个身高了但是没有因为这样的缘故 ，OK， 我就好像不应该是一个这个。当然我不能够说是但是至少我们家太太喜欢我这个没办法的好，那我们都需要主的赦免，所以上帝帮助我们虽然我们也许不一定要身高很高，也许我们不一定要学历很好，也许我们不一定要什么样东西都很好，但是我们都需要上帝的赦免跟饶恕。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学习跟自己和好，跟上帝和好，然后跟人跟环境也能够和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15节，上帝是透过他的儿子给我们这样的一个确据，就是透过爱子耶稣基督的血是有效的。我们来看一下15节的地方，为什么是有效？因为耶稣就是神，他自己就是上帝的儿子。我们来看一下15节，一起念一下15节，一起念来。爱子是那不能看见之上帝的像，是首生的，在一切被造的以先。耶稣基督是首生的，在一切被造以前，他就是上帝的像，他就是上帝的形象。所以透过上帝亲自为我们来成就的这个救恩是绝对有效的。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亲自来赦免跟饶恕我们，以至于我们能够成为一个被饶恕跟赦免的人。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不要再控诉自己，或者是去控告自己说我很糟糕，我很差，我好像什么都不行。因为我们里面有神爱子的形象在我们的里面，耶稣住在我们的里面，以至于我们有神的形象，有上帝爱子的形象。所以基督的形象是荣耀的，一切的美好都是属于他的。我们也在他的里面能够得着这样的益处。我们不单是在神的里面得着这样的丰富跟益处，今天经文里面也告诉我们，一切的丰富跟美好都在基督的里面藏着。所以上帝让所有的一切创造，一切的万有，一切的所有的事情，都是为了要来敬拜跟荣耀他。上帝要让他的荣耀充满在这全地上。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基督是所有一切首生的，在被造之先。很多的异端里面提到这个基督是被创造的，其实基督是在创造之前，他就是神自己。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在圣经里面很明白的告诉我们，耶稣基督他是创造的主，他是万有的主，他在创造之前他就已经有了。这是让我们可以有这样的确据，这位创造的主住在我们的里面。各位如果不确定跟不知道这位主有多伟大，那么我讲一个比喻，大家就应该知道各位知道在几千年前有一个很有名的老师，一个哲学家叫做苏格拉底，知道吗？好，苏格拉底有一个学生，有一天他在苏格拉底的学生，他跟苏格拉底呛下说：“老师，我在这个雅典城内，我有一片很大的土地，我花了很多钱买了这个很大的土地，这个土地恐怕是这个我在这个城市里面是数一数二的。”好，然后这个苏格拉底就拿一张地图给他然后跟他讲说：“你看这边是这个雅典城，对不对？请问一下，你的土地大概占这里的多大？我的土地大概多大？好，那请问这一块地方叫做希腊，那雅典城不过就是这个希腊的这么一点点的地方。那请问你在这边看得到你的土地吗？已经看不到了。好，然后
请问一下，希腊在欧洲的地方的哪里？欧洲的那个一小块的地方。那你知道那一小块的地方看得到你的土地吗？看不到。好，然后你知道欧洲又在世界的哪一个地方吗？它在全球里面不过就是一个州而已，你看不到了，你看不到，连那个车尾灯都看不到了。最后你知道地球又是在银河系里面的哪一个地方吗？其实都看不到了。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人的成就看得到吗？看不到。但是那个创造宇宙的、创造这个世界的上帝，居然住在我们的里面，那是何等荣耀的事情！亲爱的弟兄姐妹，也许你没有拥有很多的土地、房屋、田产，但是你可以拥有那个创造的主住在你的心里面。好，所以18节，耶稣不但是这个全世界的主，不但是我们的主，他也是教会的主。我们来看一下18节，一起念一下18节，一起念来。他也是教会全体之首，他是原始，是从死里首先复生的，使他可以在凡事上居首位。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耶稣不但是创造的主，他还是谁的主？他是教会的主，他是教会的头。教会的头不是牧师，教会的头不是执事，教会的头不是小组长，教会的头不是我们当中的哪一个，教会的头是基督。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千万不要以为在教会里面谁比较大，没有，在教会里面只有基督才是伟大的。上帝帮助我们，在教会里面，我们所有的人都应当是谦卑服侍的。我们没有任何一个人比谁大，比谁强。在教会里面，只有一位是最大的，就是耶稣基督。上帝帮助我们，只有他才是万有之首，他是原始，他是一切的首生的，他是在凡事上居首位的。所以这才是基督是王的意思。你的基督是你的王，还是他只是你的配角？他只是来配搭你的？我们需要去认识跟了解基督放在什么地方。教会是神所创立的，而且是神所统治的团体，不是哪一个人的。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都是教会，我们这个群体就是教会。今天荣光堂不是只有这个建筑物，今天荣光堂就是我们在座的各位，我们是神所管理跟统治的团体跟群体。不是哪一个人做主，是上帝做主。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知道，不是谁才是教会的头，是基督才是教会的头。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19节，我们来念一下19节。上帝把一切的丰富都给基督了，让我们可以在它里面得到丰富。19节我们一起念一下，一起念来。因为父喜欢叫一切的丰盛在它里面居住。上帝要让一切的丰富在基督里面居住，所以你拥有基督，你就拥有一切。如果你没有基督，那么你就没有一切，你只拥有你所看得到的。但是如果你拥有基督在你的里面，你就拥有了一切，因为父上帝叫一切的丰富都在基督里面居住，都在基督里面藏着。所以我们应该要依靠那个后世万物给我们的上帝，而不是依靠那个无定的钱财，或是无定的这些的资源，或是不可靠的人。没有一个人是可靠的，只有在上帝的里面，我们要依靠上帝，那个才是真正的可靠。好，所以20节让我们看到，上帝在教会里面给我们一个最大的礼物跟丰盛的这样的一个资源是什么？就是在基督里使我们与他和好，在基督里我们可以与上帝和好。我们来念一下20节，一起念一下20节，一起念来。既然借着他在十字架上所流的血成就了和平，便借着他叫万有，无论是地上的、天上的，都与自己和好了。亲爱的弟兄姐妹，和好是教会的标志。在基督里，我们在教会的里面，我们与上帝和好，我们与上帝和好，以至于我们能够与我们身边的人和好。十字架是上下跟左右是和平的，是一致的。我们跟上帝和好，恢复了关系，我们才能够跟我们身边的人恢复和好的关系。也因为跟人恢复和好的关系，我们才能够跟我们周边的环境跟社会恢复和好的关系。最中心点就是恢复我们跟自己和好的关系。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恢复了关系之后，首先恢复了我们与上帝的关系，恢复与人的关系，与环境的关系，最后是我们跟自己的和好。上帝帮助我们，透过教会，我们要在教会的里面能够成就那个美好的合一跟和好。所以以弗所书里面
特别提到4章第2节，他说：“凡事谦虚、温柔、忍耐，用爱心互相宽容，用和平彼此联络，竭力保守圣灵所赐合而为一的心。”亲爱的弟兄姐妹，帮助我们，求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来竭力保守圣灵所赐合而为一的心。教会不是靠冲突解决问题，教会不是靠着我们彼此的相争解决问题，教会是靠着彼此的合一跟和好。我们在这里遇到同样的问题，这是我们共同的问题，彼此的和好，在这里面能够建立一个合一的共识跟很好的解决方式，而不是听谁的，或是听哪一个人的。在基督里，我们成为一个和好的群体，跟我们的感恩节的意义是一样的。今天不是要听欧洲人的，也不是听印第安人的，是和好的一个群体在这里面。所以最早的感恩节让我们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好的榜样，就是到现在在教会的里面，也许我们有不同的族群，也许我们不同的党派，也许我们有不同的角色、族群、身份地位，但是在基督里，我们可以成为和好的群体，这个是在世界看不到的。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在基督里，我们能够成为一个和好的群体。所以，真正的团圆是在基督里彼此的饶恕跟接纳。愿上帝帮助我们彼此饶恕、彼此接纳，这才是教会里面美的地方。所以，也许我们每一个人的政治立场不一样，角色不一样，族群不一样，但是在基督里，我们能够彼此的饶恕跟接纳，这才是教会里面美的地方。愿上帝帮助我们，在社会里面找不到的，期待我们的教会能够找到这样的美在我们的当中。好，所以今天的经文给我们几个讯息。第一个，借着基督使我们能够到父上帝那里去，不是我们要到上帝那里去就可以，是我们要透过耶稣基督使我们能够有路可以到上帝那里去。所以耶稣来不是要吸引群众，很多人当耶稣的粉丝，但是耶稣不是要来收粉丝的。耶稣要做什么？他要为罪人来死。所以耶稣不是要收很多的粉丝，耶稣要让我们知道他为我们死在十字架上，而且透过耶稣使我们有路来到主的里面，来到上帝的里面。第二个，借着基督的血使我们不在罪的里面。当我们透过耶稣基督的时候，我们不再被罪捆绑了，在基督里我们就得释放了。所以罗马书第8章里面提到说，如今那些在基督耶稣里的就不被定罪了。亲爱的弟兄姐妹，在基督里我们就不在罪的里面。我们的称义是信靠耶稣基督，不是依靠势力，不是依靠别的才能，不是依靠这些的东西，依靠的是耶稣基督，不是依靠这些其他的。所以有一个神学家叫马太·亨利，他这样讲，他说亚当跟夏娃他们试图要用自己的方式去遮掩自己的这些的不好的地方，用无花果树的树叶，但是遮不住，唯有靠着上帝给他们的皮子做衣服。各位如果要看这段圣经，请看创世纪里面，亚当跟夏娃他们犯罪之后，上帝用皮子做成衣服给他们穿，遮掩他们的身体上的这样的一个不堪的地方。所以用无花果树无法遮掩人的罪，只有透过皮子才能够遮掩人的罪。那个皮子就是代表有动物要牺牲，那个动物就是羔羊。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透过耶稣基督，我们才能够罪得到饶恕跟赦免。第三个，借着基督的爱使我们连结在一起。合一不是靠嘴巴里面说的，合一是要靠着在耶稣基督里，我们能够彼此包容跟接纳。所以在基督里，我们都成为上帝的儿女，在基督里我们叫做弟兄姐妹。所以这个在教会里面是最美的地方，我们叫做弟兄姐妹，没有其他的身份或其他的关系。在基督里，我们都是上帝的儿子，都是上帝的孩子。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连结在基督里，彼此成为弟兄姐妹，而且我们成为这样的身份，有君尊的祭司，圣洁的国度，是属上帝国的子民。最后要跟大家勉励的是，就是用和平彼此联络。刚刚的经文用和平彼此联络，竭力保守圣灵所赐合而为一的心。在教会里面，分裂很快，但是合一不容易。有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以合一为我们的目标。信徒都以爱的心弦紧紧的连结在一起，因为靠着基督，我们才连结在一起。其实我们没有任何的血缘，在教会里面，我们没有很多人有血缘关系。
也许有全家来信主的，但是大部分我们都没有血缘关系，但是我们的关系却有时候比有血缘关系的人更加的亲密。以前我们有一个姐妹这样说，她说我每个礼拜来教会，我每个礼拜跟弟兄姐妹见面，我反而我自己的亲生的兄弟姐妹，我们搞不好1年见不到1次，可是我每个礼拜都跟这一群人一起见面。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在属灵上我们的关系更加的密切，甚至有时候比血缘更加的密切。在基督里我们成为合一的肢体，特别在感恩节的时候，让我们可以重新来思想教会里面需要合一，教会里面的合一是包容跟接纳。愿上帝帮助我们在爱里面合一。也许我们有不一样的身份背景，我们有不一样的这些的状况，但是我们都能够在基督里，我们能够彼此成为弟兄姐妹，彼此饶恕，彼此接纳，在爱里互相的包容，在主里面彼此联络。愿上帝帮助我们，我们一起来祷告。慈悲怜悯的天父，愿你帮助我们，你是信实的，投靠你的都是有福的。愿你将你的爱赐给我们。我们知道靠我们自己，我们没有办法做什么。有时候我们还是会有老我出现，会有这些的恶毒苦毒在我们的里面。但是愿你帮助我们，饶恕我们的罪，也帮助我们，让我们接纳跟原谅，成为我们教会里面的美好的这样的一个氛围，让许多人在这里被接纳、被饶恕，以至于我们可以成为合一的教会，连结于主。谢谢你垂听我们的祷告，带领我们在你里面蒙恩，祝福我们，让我们能够透过感谢跟感恩的祭献上给你，在感恩节的时候，让我们数算上帝的恩典，每个时刻都是美好。谢谢你垂听我们的祷告，带领我们在你里面蒙恩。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我们谢谢牧师用神的话语来坚固、激励、造就我们。现在我们来读今天的金句，读2趟。好，请。既然借着他在十字架上所流的血成就了和平，便借着他叫万有，无论是地上的、天上的，都与自己和好了。哥罗西书1章20节。既然借着他在十字架上所流的血成就了和平，便借着他叫万有，无论是地上的、天上的，都与自己和好了。哥罗西书1章20节。回应奉献礼。现在呢，请会众起立，我们用回应诗歌来赞美回应上帝对我们的爱。在新灵粮诗选261首，来就十架。请我来就十字架，这无力贫穷可怜，将万物皆当尘土，铸就我你的完全。我紧靠救主洪恩，因为这可怜罪人，今向主俯首敬拜，恳求主免我罪灾。我所有愿意舍弃，我光阴不敢虚度，神与魂你必献祭，至今日永远归主。我紧靠救主洪恩，因为主可怜罪人，今向主俯首敬拜，恳求主免我罪灾。主应许是我所靠，主宝血将罪洗净，在主前虔心归道，与基督十架同定。我紧靠
求主免我追债，求圣灵充满我心，使我爱无有缺少，主罪恶必能脱尽，大荣耀归于羔羊。我紧靠救主洪恩，因为主可怜罪人，尽向主俯首敬拜，恳求主免我追债。让我们来奉献祷告，让我们双手合十。我们在天上的父啊，我们要将最好的奉献给你，因为你的爱与恩典拣选我们成为你的儿女。不论我们是高，我们是矮，我们是胖，我们是瘦，我们是老，我们是小，我们是聪明，我们是笨，我们是何等的有福！你拣选我们成为你的儿女，虽然我们如此的不同，你日日时时分分秒秒陪伴着我们，看顾着我们。无论我们身在何处，处在何种的境况，你都爱我们，陪伴我们。我们是何等的有福！谢谢你，也求你让我们常常能够数算恩典，把爱分享给别人，让我们在主内呢彼此相爱，同心合一，并用心灵诚实来敬拜你。孩子奉献一点金钱，求你悦纳，用在教会的事工中。如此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们。请视线的同工到台前来，请我们预备心，恭敬以金钱奉献，来表达对上帝的感恩。第一次来的新朋友，如果你还不了解或未预备，不了解奉献的意义，请安静地坐在座位上，让奉献袋经过你的旁边。请大家一起站立。请坐。问安差遣礼，让我们唱2次。第一次我们坐在座位上呢，唱1次；第二次我们站起来彼此问安。但是为了大家的缘故、健康的缘故呢，我们拱手不握手。因着耶稣，
着耶稣，因着耶稣，成为神国的子民。因着耶稣的洁净，因着耶稣的光明，因着耶稣同享复活的生命，同享生命的喜悦，同在主爱中遇见，因着耶稣同受同生的产业。大家请坐。让我们一起来关心教会的消息及代祷的事项。大家请翻开周报。教会的消息，今天为基督为王的主日，我们欢迎参加主日聚会的朋友们，愿上帝赐福于你们。本周主日后呢，11点40有洗礼前的造就班，欢迎如果有意愿受洗或转入会籍进入本堂的弟兄姐妹们一起来参加。教会本周主日呢会开放感恩见证时间呢，感谢今年愿意做感恩见证的弟兄姐妹们，为主做美好的见证。今天的主日我们有颁发学生奖学金呢，名单就是嘉禾、月薪、田维、瑞恒。我们也为教会的青少年学生来鼓励，也为他们的在学业上跟教会的服事上有美好的见证。加州主日是由正道神学院的陈敏清院长来做分享，请弟兄姐妹们预备您的心来参加，也请大家呢为台湾的神学教育来做祷告。我们教会呢已经开始预备圣诞的布置了，那欢迎弟兄姐妹能够发挥你们的创意。我们是用小组为一个单位做布置，那各个楼层我们都有规划呢负责的小组。那我们把这个单子呢公布在公布栏上面。那大家也为本堂的那个圣诞布置关心，并且做奉献祷告。那明年呢是明年教会的年历历啊，上面是为马太年啊。马太年它的年度目标是荣光之家健康教会。我们期待我们高雄荣光堂能成为一个健康的教会，健康的成长。在教会将于12月24号礼拜六的晚上举行圣诞晚会。那隔天呢，12月25号有圣诞主日，还有受洗转入的礼拜。欢迎弟兄姐妹们，你们能够邀请一些新朋友来参加。教会呢也会在我们圣诞夜星期六的晚上呢，预备每一个人有一份精美的小礼物。现在我们教会有成人主日学，在我们主日过后呢，有圣夜赏析在楼下1楼的副堂，小先知书在201教室，新约中览在5楼，基要真理也在5楼。如果您呢没有参加任何的课程呢，我们希望你能够选择一个小组去参加，一起来查考上帝的话语，因为上帝的话语会成为你一生最大的帮助。也请大家来为研习卫理神学院延伸班的释经学的这些课程的学生们来学习顺利祷告。那我们教会呢的有关于会有布道部门我们教会会有布道部门有专门录制了灵修的影片，我们就把它 po 在教会的网页上面，请弟兄姐妹们一起来关心，一起来看，并且一起来祷告。因为疫情的关系呢，我们现在教会上呢，礼拜四的祷告呢是用祷告会呢，礼拜四的祷告会是用实体跟线上这2个并行的哦。那教会小组聚会呢，你们是采用实体或并行呢，就由小组长来决定。那我们礼拜天的主日崇拜，无论是国语堂、台语堂，我们都是采实体及线上直播崇拜并行的哈。那我们教会的弟兄姐妹们，我们现在的教会的奉献有分几种，一种是一般奉献，再来是感动特定的奉献，还有11奉献。
那您可以采用实体，就像你今天来教会呢，实体奉献呢，也可以用转账的，银行转账的。可是你转账的时候，请你下面要注明你的姓名哦，这样会计在作业的时候比较好方便。再来，你也可以用信用卡奉献，或是你真的没时间，你也可以交由办公室来处理。那我们教会的新旧约的圣经中览呢，即将要结束这个课程。新旧约中览。新旧约圣经中览是红本门徒的一个预备的课程哦。如果你有这样子一个心愿呢，请你可以也一起来旁听哈。那今年我们教会推行的哀读经计划呢，这一周哈，研经释义的阅读是在耶利米书39章1节至44章的30节。OK， 这两个地方哈，这一段落，请大家预备心，每天查考圣经，每天阅读。那本堂将于12月18号会举办呢第2次的圣经会考。那我们采预先报名哦，会采实体的跟线上同步进行。那考题范围，我们就报名的单子上面就有那个考题范围哦。所以你如果没有报名的，请尽速报名哦，这样教会可以统计人数。那也欢迎大家一起来参与哦。熟读圣经是我们基督徒一个很大的一个福分，上帝的话语就透过圣经告诉你。上面呢，当你每天读的时候，真是日日更新，日日受益哦。所以希望大家一起来努力，一起来参与哦。我们在这里呢，也恭喜邵文老师，还有慧玲老师，他们呢已经完成了纽约信心圣经神学院的道学的硕士科的课程，请站起来。而且他们也领取了毕业证书，我们谢谢他们的努力。10月份收支表和11月份的执事会议会的记录表，我们已经张贴在公布栏上了。弟兄姐妹们，您可以去那边参阅、关心并做代祷。我们来关心一下我们肢体的消息。因为疫情的关系哦，所以请各位弟兄姐妹们，你们外出的时候还是要特别注意你们自身的防患，请还是要把你们的口罩戴好啊。那我们也为我们确诊家庭当中有弟兄姐妹身体他们在治疗及恢复来做祷告啊。那最近打流感呢，或者是施打第3、第4剂的会友们，还有小朋友呢，5至11岁小朋友他们要施打疫苗。我们也为他们来祷告啊，让他们在施打的过程当中有平安哦，而且施打过后呢，身体呢有良好的抵抗力，我们也来为此祷告。我们也为身体有不舒服的周雄弟兄，还有燕舞妈妈、燕英妈妈、雅文姐妹，还有英兰姐妹，还有艾琳姐妹，还有黄秋姐妹。福音的妈妈、丸子姐妹，还有素华师母、孙妈妈，还有素华师母、路德师母她的50间哈，还有志文弟兄的听力，还有淑妃姐妹她辛勤的外用她的适应，还有静兰的呼吸的顺畅，及美莲姐妹的脑部术后的恢复哦，还有梅琴姐妹们梅琴姐妹的眼睛术后的那个视力的恢复顺利哦。还有翠凤女儿，家芳哦，她身体的复原，请大家哈，就是每天在祷告过后呢，抽空呢为我们教会的肢体软弱的肢体，还有长者们的身心灵，为他们的健康来代祷。那不知道牧师还有没有要补充的？那个邵文兄跟慧玲姐妹他们毕业哈，那感谢上帝。那我们的虽然我们可能没有办法有机会让他们完整去念书，但是我们可以有机会练习圣经题目哈。所以我们的周报上面有这个基要真理的练习题，所以请大家如果有时间上面可以的话自行稍微做一些测验因为这个是我们的教育部长他的爱心哈，他希望我们不要面对考试的时候很有压力，所以他特别给大家有练习题所以希望大家可以透过练习题可以先做一下测验，然后帮助自己了解自己的
这个圣经的一个知识跟程度。那18号才是真正考试哈，所以这个是模拟考，所以千万不用紧张，这个没有算分数的，但是可以试一下我们的这个考试的状况。好，那我们在12月25号我们会有受洗跟转入的仪式，所以弟兄姐妹，如果你还没有报名要受洗或转入我们的教会，但是你有意愿的话，请尽快跟牧师还有跟办公室这边来报名。我们在12月25号会有受洗跟转入的仪式。以上，谢谢。好，会有请站立。3、1，颂。普天之下，万国万民，齐声赞美父之山林，三位一体，同荣同尊，万有之源，万福之本。请牧师为我们祝福祷告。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领受祝福。慈悲怜悯的天父，愿你悦纳我们在你面前所献上以感谢的祭献给你的这样的美好。愿你恩待我们，让我们时刻数算你的恩典，并且把一切的荣耀归给你。愿你也祝福我们弟兄姐妹，我们的工作、家庭、生活一切蒙恩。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交通，常与我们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阿门颂。请坐。殿乐，在殿乐中，请为今天的肢体消息和教会的施工代祷。在病痛中忧伤的弟兄姐妹们，欢迎你们来电，牧师会为你们祷告。
above all nature and all created things, above all wisdom and all